无人机在飞行的时候往上面浇一些水会怎么样呢？后期的阿三就准备测试一下，发现不管怎样往上面浇水，无人机似乎都没有受到影响。就算是有水落在了螺旋桨上，无人机看着也非常的平稳。老外又来到了山上，准备了一些会发光的彩球，等到晚上之后就把这些彩球给倒了下去。这些彩球在山上都滚了下去，一下子就铺满了整个地面，看起来也非常的漂亮，甚至一辆汽车也能做出奇葩的改造。为了让汽车的动力更强一点，竟然给汽车安装了12缸的发动机。所谓的12缸的发动机，就是3台4缸的发动机给拼起来的。按照这个思路，制作多少缸的发动机都完全不是问题啊。接下来就来到了一座大桥下，只是为了验证一下地球是不是在自转。在桥上拴了一根绳子，然后又准备了一些石头装在了一个袋子当中，把这些石头给挂在了桥底下，然后让这些石头在桥下自由地摆动，并且按照摆动的轨迹做了一个标记。等3个小时过后，发现石头摆动的方向与下面的轨迹出现了偏差，这就说明地球在慢慢地旋转。这种实验可以最直观地感受到地球的自转，大家可不能模仿这种危险的实验呀。